如文医生特邀专家，党双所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感染科主任医师。咳嗽会的，一般的咳嗽，像我们有时候上呼吸道感染导致的这种惊咳，如果你及时的进行处置，它就应该是可以的。但有一部分人由于没有得到及时的治疗，他可能进一步由上呼吸道转化为下呼吸道，下呼吸道紧接着又往下再延伸，就会导致的支气管甚至引起肺炎这样一种情况，它都是一个疾病进行加重的过程。所以一般的咳嗽来讲，我们老百姓也不要轻易的去放松它，是吧？也要重视，一定要把原因搞清楚，看到底是什么原因所引起的咳嗽很重要。这个一定要来到医院请医生要做相关的检查，来进一步的鉴别诊断。